事故的连结车车顶朝下，已经压成废铁，完全看不到原本的形状，驾驶受困车内，消防员用破坏器材花了好一番功夫才把人救出来。驾驶当场没了呼吸心跳，紧急送医，对象还有一辆大货车冲落边坡。啊，这咋对家枪来啊？大货车冲到边坡草丛中，国道侧边纽泽西护栏被撞出一个大凹洞，南北向两个车道几乎堵住。有一个车库是弄过啊，弄去拖车一边啊。事故发生在12月31号凌晨1点左右，国一南下嘉义路段259.4公里处，一辆26吨的大货车追撞前方连结车，导致连结车失控，冲到对向往北的车道而翻覆，车上载运的红土散落车道，而肇事的车辆则是往右冲落国道边坡，大型吊车出动救援，现场还派了好几名清洁员清理一包包掉在路面上的红土。阿瑞买个一包一包没落来啊。被追撞翻覆的连结车，62岁的驾驶送医抢救恢复心跳，但情况不稳定，送嘉湖病房。肇事的大货车驾驶轻伤，另外还有两部遭波及的小客车，幸好两位驾驶只受到惊吓。疑似未注意车前状态，追撞前方一部载运红土之 B 车引大货车。过年大家都在赶出货啊，所以说车辆会比较多啊。这起车祸因为波及北上和南下两项车道，造成了国道大塞车2公里，花了4个小时才排除，凌晨5点恢复通行。TVBS 新闻，季建亨、张丽玲，嘉义、高雄综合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